刚才通过画面，大家也看到了，养殖户们正在忙着捕捞青蟹为上市做准备。那么除了捕蟹之外呢，养殖户们眼下最关心的还是怎么样能够把这些青蟹卖出去，而且卖个好价钱。而面对着激烈的市场竞争，宁海的养殖户们也是各有高招，一起来做了解。我现在是来到了我们宁海一市的水产专业合作社，我们可以看见在这个合作社里啊，有三排这样子专业的设备，而每台设备上面呢都有很多这样一个一个的小盒子。打开这些盒子啊，我们可以看见里边会有一些水、饵料，还有这个换气的水管。那么这些盒子到底是做什么用的呢？我们也是来问一下这家合作社的负责人。他叫陈刚满，是宁海县一市镇的一位青蟹养殖大户。2008年，他在村里组织了一个水产合作社，投入了10多万元，置办了专门为青蟹储存量身定做的蟹公寓。而青蟹想要入住这些蟹公寓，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。一蟹一盒，现在目前我们总共日储存量可以达到4000只，那但是挑选的过程呢，但是进入笼子的挑选的过程呢比较严。我们现在目前是拍的是3到6两，因为3到6两的蟹都是当年的精品蟹。为了提高青蟹的品质，进入养殖池的海水都必须经过层层过滤，而且每隔一段时间，养殖户们还要对蟹池进行清理，减少污染。陈刚满告诉记者，他之所以引进蟹公寓，是为今年青蟹电商销售做的准备。因为现在电商物流呢，就是说，一个他首先要考虑到一个储存问题，因为我蟹储存物流，一个是还有一个就是产品质量问题，这两回是比较重要的一个农产品呢，活体特别是活体农产品。所以说我们想到了，就是说，从今年开始引进就这一套是蟹公寓的专门的一个蟹公寓设备，那么就是说把他们在这里养个，24小时吧，那基本上他过滤把里边的鳃啊全部过滤出来，当然泥浆全部过滤出来。蟹公寓的建立不仅解决了青蟹储存难的问题，也解决了网上销售的运送难问题。就在上个星期，陈刚满凭借着自己的蟹公寓技术，跟快递公司签订了长期的物流合同，现在。一市青蟹已经能够和阳澄湖大闸蟹一起进入物流系统的鲜活水产品。据记者了解，2013年合作社线上线下的精品蟹销售额已经达到了830万元，当地已经有近60户的青蟹养殖。